北猫叔叔的日记魔法，留住童年的魔法。北猫叔叔，童年是七色的彩虹，灿烂又短暂。正在童年里奔跑的孩子们呀，你们是否想过，当你在教室里朗读课文时，当你在操场上嬉戏打闹时，当夜晚你进入梦乡时，我们美丽的童年正在悄悄溜走。有一天，它就再也不会回来了。请别难过，这是每个人都必须经历的长大。现在，北猫叔叔要教你一个神奇的魔法，它可以帮你把童年永远留住。这个魔法很简单，那就是写日记，把童年都记录下来。当米小圈渐渐长大，长得足够老，老到别人都叫他米老圈时，当他翻开小时候写的日记时，他会发现，原来小时候的铁头那么笨，姜小牙那么贪财。对了，他的第一位同桌叫李黎，如果不看日记，米老圈都记不起来了。米老圈看着自己的童年，哈哈大笑，仿佛自己又变成了小孩子。没错，这就是写日记的全部意义。小朋友们，快快拿起笔，记录下自己的童年吧。